數保持。臨正唐朝武士，問兩者相比較何所似？男兒盡中難辨知，曾記否幾許往事？逢居高處，玉龍失意，坐在簾後，細把鳳聲轉，屠龍正是他下旨。可笑是8尺昂藏，朝聲論盡國事，或者當初也曾經想過，潺潺弱質難展翅。坐在簾後，細把鳳聲轉，屠龍正是他下旨。可笑是8尺昂藏，朝聲論盡國事，或者當初也曾經想過，潺潺弱質難展翅。